1793年，英政府想开拓中国市场，于是派外交使团访问乾隆时期的大清王朝，这是英国历史上首次正式派出外交使团出使中国。当时的英国外交使团画下了他们眼中的清朝景象，图为当时的清朝官员在运河送英国使团的画，场面好隆重。乾隆皇帝的水彩像常这样啊，第一次见当时穿着便装的官员戴着水晶眼镜片。那时许多人喜欢抽烟，或许外国人就是从这看到了什么，这也为后来的鸦片横行埋下伏笔。纤夫们围在一起吃饭图，饺子竟然是长这样的。当时辛苦奔波的货郎想起了小时候拿着拨浪鼓走街串巷的挑货工、卖燕窝的商人，还是有普通老百姓的样子的，只是穿着上要好点。坐在行椅上的人，求签的士兵，不知道那时的外国人怎么想。那时民间盛行的赌风可怕，乞丐和现在的职业乞丐不同，